来讲，咱是姊妹来讲，上帝听我，上帝嘛听你，咱是上帝宝贝。听我，听你，咱即摆用祈祷的心来唱这首诗歌，我用祈祷来靠你的名字。 say
头一个。既然无邀请主耶稣来到你的生命中间，我相信咱所做拢真有限。每一个人的生命中间，拢有真软正的时阵，有时你是破病，有时你拄着经济问题，有时你拄着真侪重担、真侪困苦，你拢有拄着。有你也知影，你的困难要伫倒来，靠家己真正真有限，体力有限，疼惜嘛有限，困难嘛有限。你真正感觉你真正无够力。咱若无这位主耶稣诚做咱生命的帮助，你会感觉你毋知路要安怎行。所以咱要唱这条诗歌，主耶稣要诚做咱生命的安靠，咱更较有信心，更较有气力，要来行头前这条路。那么这条歌诚做咱的帮助，你用祈祷，将你的困难，将你的重担，将你的压力来到主耶稣面前。只要咱的歌，咱来唱这条歌。主，求你帮助。